从未停息，绵延不尽。我从未离开，充塞天地。我从混沌中聚拢，又向浩瀚的星空散去。古老的中国，先者将我概括为一，生万物，化阴阳。智慧的中华民族，称我为气。很早就感知我的变化，观察我，记录我，追寻我，组成了24个循环往复的生命密码。此刻，太阳到达地球黄经180度，在这一刹那，我将是昼夜对称，寒暑平分，阴阳平衡。这个特殊的节点被叫做秋分。观宇宙浩瀚，见万物生灵，我是气，请跟随我，与最美好的均衡，最绮丽的秋色相遇。雷雨啊，努力了这么久，辛苦你了。这个春夏，你曾一次次响彻天空，因为被你洗礼，稻田一片金黄；因为被你锤炼，树木枝繁叶茂；因为被你击打，天色碧空如洗。而从这一刻起，我会让你的声音开始沉寂，让你的身影渐渐褪去，静静感受明月松间照，清泉石上流。这一刻，请深深地把我吸入，再缓缓地吐出。我在浩瀚宇宙中，也在一叶一虫间。秋寒渐增，看那小小的虫儿开始给自己封好洞穴，虫又蛰居其中。我很惊奇，中国的古人总能在自然的任何角落意识到我的存在，即使微小如虫，也会感知着当下，筹谋着未来，敏感，勇敢。每一个生命都有自身的规律，都有自我气息的运转。景春阳而动，感秋阴而归的蛰虫，完成了生命状态的一个轮回。努力活出生命最绚烂的色彩，这是生命的本能，也是你我最宝贵的天赋。我对世间万物从无偏爱，水是唯一的例外。它和我一样，奔流不息，变幻万千。从小满充盈河道湖泊，到秋分开始干涸，水如时光，永远在流动，温柔却可穿石，坚韧以润万物。人们会它是迷恋的美景，记它是相思的哀愁，赋它是壮豪的情怀，颂它是生命的起源。周而复始，生生不息。我自宇宙中而来，与万物间流转，复归于宇宙。请和我一起，在秋分，等风起，等花落。我们在每一个时空相逢，
从不